请。谢谢。满瑶小姐做事雷厉风行，昨天我们才刚见过，今天就又见面了。不是我着急见周先生，是我们育婴堂那帮小毛头实在是太需要早一天穿上暖和衣服了。满瑶小姐真是善心善行啊，周某没看出来，实在是惭愧啊。周先生，您伤者无欲，也不是凡人能看出来的。满瑶小姐夸赞了，啊，请。下个不停，微微风吹个不停，微风细雨流清清，哎呦呦流清清，小青青不要你的小姐。我能请你跳个舞吗？小青青不要你的影，怒怒啊只要你的心，哎呦呦你的心。请。在这。还没有请教小姐的名字。你的初恋叫什么名字啊？他叫志代。那我就叫志代好了。为什么？你有你自己的名字，为什么要叫别人的名字？因为初恋都是美好的，以后回忆起来的时候，我希望你会觉得我们的相识也是美好的。可是我们已经在一起了，是不需要回忆的。那你要等我回来啊。你要去哪里？我今天晚上要坐火车去南京，我姑妈生病了。哦，南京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可以陪你一起去，不过要等到明天晚上。那还是算了吧。我可听说新四军在苏北猖狂得很呢，经常骚扰日本人。如果我陪你去，就算碰见他们，也不会害怕的。是吗？他们的子弹打不到天马号的装甲。那如果他们爬车呢？那就更不可能了。天马号跑起来像风一样的快，没有人能够追上它。这么神气啊！那你以后一定要带我去坐一坐。今天真的很高兴认识你。我也很高兴认识你，志代小姐。我要去坐火车了，我怕时间来不及，就等我回来再去找你吧。好的，一言为定。我等你。据我们打探的情报，明天下午，上海火车站
就要开始戒严了。这证明大田真佐说的没错。戴局长严令我们，一定要把这列专车给炸掉，给汪精卫一次迎头痛击，让他和日本人的颜面尽失。现在咱们好好的研究一下，天行，到底在哪个地方动手能确保万无一失啊？我的意见是，上海。一旦失手，在江苏地界还有个补救。在上海动手风险太大。这次去的有日本内阁专员，还有德国、意大利的特使。这个秋山和夫一定会严加防范。刚才也说了，上海火车站今天下午就已经戒严了，这足以说明问题。那你想在哪里动手啊？这儿。闭关庙？不行，这里离苏州火车站只有2公里，太危险了。一旦有个闪失，想脱身都难呢。我们现在只能选择一个灯黑的地方下手。据我所知，这个地方它不属于苏州的日军警戒范围，虽然属于上海的日军警戒范围，但因为这个地方很靠近苏州，所以它是一个守备的边缘，甚至是盲点。而且我知道，在这个旁边有一个小树林，我们也可以进退自如。有一定道理。行，我同意你的方案。有什么需要，尽管提。炸药，烈性炸药，这没问题，我来准备。果然是灯下黑的地方。之前我就观察过，左边是苏州站的日军守卫，右边是上海站的日军守卫。这两边的守卫每隔半小时就会巡逻一次，但是当他们相距100米距离的时候，他们就会彼此停下。这100米的检查盲区就是我们的机会。我已经让他们去买炸药了，我让他们把烈性炸药连在一颗引爆的手雷上，到时候我们只要一摁按钮引爆，炸药就会同时爆炸。这些烈性炸药的威力足以把列车炸飞。太好了！但只要一爆炸，我们就得立刻撤离。好。太平吧，只要他安全离开上海，我们的任务就算完成了。爆炸之后，马上撤离现场，不许恋战。是。炸药上的引线没有问题吧？引线没办法从铁轨下面铺，就铺在铁轨上面了。混账！任何小小的疏忽都会坏了大事，快回去处理一下。是。别去，巡逻队。周先生，我去吧。哎，注意安全。天晴，小心点。放心吧。
备战斗。是，准备战斗。是。 队长，重庆来电，委员长的嘉奖令。阿梅啊，干我们这行的，要藏怒于喜，隐喜于怒，处变不惊，遇事不慌。嗯。大佐2人，内阁专员2人，加上情报员，一共是175人。这声爆炸不亚于一场战争，就是战争也不会一次阵亡那么多人。好在悲剧没有在上海地界发生，无论阵亡在哪儿，都是我们帝国的精英。嘿。 据可靠情报，在此期间，上海有一部电台和重庆来往密切，看来重庆军统是主谋。报告大佐，那部电台的信号再次出现。我要的是信号的方位。报告大佐，方位暂时无法确定。下去吧。是。 我是秋山和夫，什么事？你说什么？太亨堂？队长，您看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换个地方？换个地方？有换的理由吗？发生这么大的事情，秋山和夫一定会疯狂报复。爆炸发生在苏州。 又不是在上海，他能赖我们呀？我觉得还是小心些好。这段时间，我们和重庆方面联系的太过频繁。阿美。 你马上去通知一下高天行，让他以后不要再到这个地方来了。是，快去吧。队长，那您呢？我得把这里的文件抓紧处理一下。去吧。好。
阿哥，出什么事儿了？这抓谁呀？这是日本这么说是不是出大事儿了？恭候多时了，周萨，我们终于见面了。没想到会以这种方式，还望见谅。哼，你说什么？周先生被日本人抓了？就在刚才。 我不知道日本人会对他怎么样。看了一圈儿，这个电椅大概是这里最厉害的刑具吧。来吧，住手！周桑是我请来的朋友，周桑，请见谅。没什么见谅不见谅的，既然来到了这里，就得守这里的规矩。这些东西有不少我都见过的。 而且给别人用过，不但给别人用过，还给自己用过。刑具本无罪，用了才有罪。秋山先生，对于用刑的人来说，刑具就是他的武器，而真正的用刑高手，首先要了解自己的武器。最好的了解，就是要亲自 尝尝它的滋味。秋山先生，你尝过吗？周桑，你是在说笑话吗？哼，我不是在说笑。我们戴局长是一个生性多疑的人，像我这样的潜伏人员，如果连辣椒水都没有尝过，连老虎凳都没有坐过， 他又怎么可能放心的把我放到上海，放到你这等高手的眼皮底下？周萨，你把我难住了。我就差一步，如果我留下来，或许还能让队长逃出来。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，现在要做的不是救他，而是让你们的人赶紧转走。 毕竟周先生的脑子里边装着整个上海的情报网络。你怀疑他会叛变？不可能，他绝对不可能叛变。难道你要拿你的这句话跟你们所有人的性命来打赌吗？可即便是现在转移，恐怕也来不及了。告诉重庆方面，周先生被捕，然后再让他们把周先生知道的所有的联系站都告诉我们。快去做，越快越好。那就不救队长了吗？当然要救了，可不是现在。 快去呀！蛋子，为什么不给他上刑？对刑具不屑的人还有上刑的必要吗？
那只会浪费我们的力气。难道我们就对他束手无策了吗？应该杀了他。他不是说过戴笠是一个生性多疑的人？你们要把他奉为上宾，好酒好菜招待他。到76号去救人，这件事恐怕很难办到。可是我们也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周世能被秋山杀害啊！我看未必。秋山知道了周世能的身份，更不会轻易处置他。可是天马号的事件影响太大，秋山和夫现在急需要一个交代。正因为天马号事件影响太大，这秋山是不会把这件事情揽在自己身上的，周世能更不会主动牵进去。那前辈，您的意思是，如果周世能承认是他炸的，那必死无疑；不承认的话，还有一线生机啊。再说，秋山也不希望他承认，天马号是在苏州被炸的。如果周世能承认了，那秋山得承担责任。哼，那恐怕在上海也待不住了，不但待不住，还要上军事法庭。这样的耻辱，秋山是不会主动去认领的。前辈这么一说，我明白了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暂且静观其变吧。呆子，我看他好像什么都不在乎。越不在意，就说明他越忐忑。你看看，你就没看出什么问题？前几封电报，重庆方面一直在催促着营救。可这封电报只字未提营救的事，而且各个站点的营救都是由戴老板亲自签发。这信上面不仅没提营救的事情，而且连队长半个字都没提。我总担心这背后有什么隐情。难道是重庆方面不想救周先生了？不应该呀。可是，你看这封，让你做代理队长，我也不愿意。可，天行，现在是特殊时期，你一定要帮帮我。你们这是什么组织啊？天马号事件刚没几天，重庆方面就卸磨杀驴啊！哦，对了，这些银票是刚发的奖金，你还是拿这些银票赶快重新找个地方住吧。我担心队长万一把你的住址告诉了日本人。周先生想说的话早就说了。可你不也说过吗？不要因为一句话
用性命做赌注，还是小心为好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小白，怎么了？何应钦、白崇禧以国民政府军事委员会的身份，强令将黄河以南的新四军和八路军全面撤回到江北。这不是抢地盘吗？中央为了大局着想，就让皖南的新四军撤回。可是没有想到，以顾祝军他们这帮人带领的8万多人，在安徽泾县茂林镇进行围剿，9000多人，只有2000多人突出重围，其他一部分被俘，大部分被杀，就连军长叶挺也在谈判的时候被扣留。蒋介石这个混蛋！需要我们的时候就拉我们的手打日本人，不需要我们的时候就把刀架在我们共产党的脖子上。这是要和我们共产党分道扬镳，是要和日本人同流合污。早知道这样的话，就应该让张学良、杨虎城在西安杀了这个蒋光头。你放心，中央一定不会让他胡作非为的。你还记得前不久，他们攻打新四军，还不是被陈毅将军打了个落花流水？所以吧，我们还是要相信中央。师傅，刚才有人从门缝里塞进来2张银票。江盘，江盘，江盘，不好意思。歉疚的话说一次就够了，我不希望过去的事总像一块石头压在你的心上，这样的话你不开心，我也会很难受的。可我毕竟，你现在是我的同志，不管是为我，还是为我们的组织，说得更大一些，为了国家。我不相信你只是因为歉疚于我才去做那些事。对了，刚才我得到一个消息，我们的新四军军部及所属皖南部队，共9000多人奉命北移。在安徽南部的茂林地区，遭到国民党7个师的围攻，其中只有2000多人突出重围，一部分被俘，大部分人都牺牲了。刚听到这个消息，我也很愤怒。我恨不得杀光所有的国民党。可是组织上让我们一定要冷静下来，千万不能做出鹬蚌相争的事情，这样只会让日本人得利，最后遭殃的还是我们中国人自己。现在这个局面，我们中国人一定不能互相起内讧。组织上让我们要顾全大局，只要是对国家有利、对民族有利的事情，再委屈也要去做。但是这不违背我们党的原则。
对投降派毫不留情。没想到国民党居然会龌龊到这种地步。现在想想，跟他们在一起真是丢人。同样是打日本人，我为什么要藏着呢？我为什么不能跟你们光明正大的在一起呢？现在日本人还没有走，蒋介石就已经拿起了屠刀。就算是日本人走了，迎接我们的未必是阳光。所以让你以现在的身份出现，是完全有必要的。那，你早点休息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嗯，回去吧。站住！大叔，拿走。爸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人家天行是在帮我们。哼，这钱，没准都是杀你哥、杀你嫂子和夏将军换来的。我怕花了这个钱呢，遭雷劈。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那是受的蒙蔽。受了蒙蔽，他为什么不早说？啊，我看他分明早就起了歹心，想把你行动组的人都挖出来，哼，送给国民党日本人去领金条。你说这话就太不像话了啊！如果天行是这样的人，你现在还能站在这里跟他说话吗？那他是放长线钓大鱼，想把我们组织的同志一锅端。你把钱拿走，他自己为难自己，他爱怎么样就怎么样。那，你看啊，我看你是让他给灌了迷魂汤，好赖分不清了。天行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比你清楚。你清楚什么？我看你是把自己的事和组织的事混为一锅粥了。你要再这样的话，我要找老太爷把你行动组组长给撤了。在我这里，组织的事情永远比天大，可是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做主。你还真跟他怎么着啊？这是我们俩的事儿。还你们俩的事儿？好，今天我这个当爹的，我要教训教训你。大叔，大叔，你干嘛？你想跟我动手吗？啊，大叔，如果你想打人的话，打我吧。这是我家，你滚！滚！大叔，你可以恨我，可以烦我，可以讨厌我，可是不管怎么样，我现在已经认准了江畔。你少跟我花言巧语，江畔没谈过恋爱，你骗得了他，骗不了我。他为什么要骗我？你真是叫他蒙住了眼睛啊！啊，给你说两句好话，你就不知道信什么。他对你好，那是他对不起你，他对你心里有愧，他跑到你眼前是来赎罪的，你知道吗？他只是在可怜你。是不是从杀夏将军开始的？是不是杀秋生和小雅开始的？啊！没错，大叔，你说的这些事都跟我有关系，所以我的心里一直都很内疚，很自责。我承认，在很长的一段时间里面，我在明里暗里的帮江畔，就是为了多赎点罪，让我的心里能更好受一点。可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忘记了为什么要帮他。我帮他的初衷是什么？慢慢的，我的心里面产生了一种幸福感。我好多次都想跟你说说我心里面的这种感觉，但是每当我想跟你说的时候，我就会想起来我伤害过你。铁心，你别说了。我要说，我今天当着你的面，当着大叔的面，把压在我心里很长时间的话说出来。
你可以拒绝我，大叔你可以反对我，但是我真的不想再藏着掖着了。江畔，我喜欢你。我让你失去了哥哥、嫂子、弟弟，但是以后我不会再让你失去我了。你不用忙着回答我，等你想好了再告诉我。对不起。日本人，太君，别，太君，走。别，让他们继续跳。好，继续跳，快坐啊！继续坐啊！赶紧跳啊！跳起来！对，来，太君，你没有太君，您不能，毛毛雨下个不停，微风吹过。太君，你不能这样啊！太君饶命！太君饶命啊！太君！我跟你拼了！开枪了！谁死了？停下！死就是禽兽！说梦里太残忍了！你说我是日本人？哎呦，你看这精灵也死了！是啊。知道了。大佐，怎么了？这些家伙居然把花酒吃到老百会去了。好了，亲爱的，幸亏你昨天去得晚，要不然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呢。可是姐妹们死的死，散的散，她们的命好苦啊！都过去了啊。周世南进来已经有8个月了吧？16天了。该给他自由了。你又放了他？没错。
长河夕阳，倒映出多少折戟沉沙。古道老树，道不尽几度，雪野风华，庭院深深，只留下一张温雅。大风起兮，都随烟云散。当光去，剑迎来，一身江湖浪迹天涯。长思江，烈如酒，桃源终究过于家。天有情，地不老，沧桑人间自古尊大道。沧桑人间自古尊大道。长河夕阳，倒映出多少折戟沉沙。古道老树，道不尽几度，雪野风华，庭院深深，只留下一张温雅。大风起兮，都随烟云散。没想到麻油小姐这么厉害，一个巧计就让秋山和夫乖乖的放人了。还不是多亏了任非常和秦小姐的帮忙，不然就我这点本事，哪做得了那么吓人的事？麻油小姐，您过谦了。今天最幸运的事啊，是我们抓的人质是日本一个什么大人物的儿子，不然我们要是抓一个无足轻重的角色，秋山才不会搭理我们呢。也是。高大哥，你这么奋不顾身的去救江小姐，莫非你也是共产党？我真的不是。那你和江小姐……我欠她一个人情，所以……
非常，非常，没有，我是来接你的，走吧。去哪儿啊？跟我回家。那不行，我还要留下来照顾高大哥呢。没关系，我一个人可以的。哎，一个姑娘家的跟一个大男人共处一室，像什么话？哎呀，我这几天一直都是住在小兰那边的。那也不行，这要传出去让人笑话。哦，不如这样吧，你陪我去老百惠姐妹们住的地方，我好久没去了，挺想她们的。那也行，好久没听你唱《麦相思》了。天行，你在这儿好好养伤，我们走了。非常，哎，安心养伤，就这么定了，走吧。等我一下，我有点事。非常，你能不能不要去啊？你别跟我说这个。有件事情，我想求你答应我。什么事啊？坐下说吧。我知道这么多年来，你对新兰一直不错，我想把她托付给你。托付给我？什么意思啊？你娶了她。你不是一直反对新兰嫁给一个杀手吗？怎么突然变了？你以后不做杀手就是了。你要杀的人交给我，我来帮你解决。你心里面应该清楚，新兰心里装的是你，不是我。如果你能走进她的心里，她心里自然就没有我了。我心里面已经有一个人了，那个江小姐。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我心里已经装不下别人了。高天行，你怎么变得这么快？我过去对新兰是有好感，可那都是过去的事了。你原来拦着我，不就是想保护她，怕她受到伤害吗？这些都不重要了。重要的是，一直以来，新兰的心里只有你。我现在有了满优，新兰对我已经死了心。如果你能主动对新兰好一点，她会接受你的。非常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你以为感情可以转来转去的吗？你以为你在对新兰好吗？她要的是一个爱她的人和一个她爱的人。你有什么权利左右她的感情？你又有什么权利左右我的感情？这么说，你是铁了心不要新兰了？我跟你说那么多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新兰爱的人是你。不管怎么样，我希望你保护好新兰。哎，孩子，哎，坐，别多走动啊。你身体啊还没好呢，来坐，来，还行吧？哎呀，老钱这个叛徒，我一定要亲自宰了他。他一定不会有好下场的。那个女的为什么要听高天行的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我还没见过天行呢。等见到他，我问问他。啊，这高天行啊，也算是不错，特别是对你啊。我早就说过了，人家是好人。好是好啊，可是他不是我们的人呐。是不是我们的人不重要，杀日本人就行。这国民党终究和我们不是一路人嘛。哎呀，爸，你说你这个人怎么老是那么固执啊？宋庆龄先生是不是？何香凝是不是？那些抗日的将领咱就不说了，你说哪个不是咱们共产党的好朋友啊？哎呀，这是两码事儿嘛。哎，再说了，他是国民党特务，这当特务的人，哪个手上不沾了共产党的血啊？现在是抗日，你老是纠缠过去的话，这抗日的统一战线还建不建立了？这日本人还打不打了？再说了，人家天行加入国民党才多长时间啊？历史是清白的。
你老是这么戴着有色眼镜看人家，早晚有一天你看着吧，这原本属于我们的人都被你给逼走了。哎，你说的也是。那你不许再对天行有成见了啊！好，好，好，爸爸拗不过你啊！哎呀，既然呢，你这么看重他，他呢，也对你能活出身家性命。你们俩的事儿啊，我看呢就……哎呀，乱点鸳鸯谱，受不了你！哎，我怎么乱点鸳鸯谱了？这不是你们俩一起往前凑了吗？哎，要不是他加入国民党了，这事儿啊，我早就100个同意了。姐妹们，满优，经理好，真是满优回来了。满优，你可回来了！哎呦，满优，你不知道啊，这几天你不在，咱们老百会都快混不下去了。你回来就好了。宋经理啊，满优，这跟你已经是1毛钱关系都没有了。哎，任爷，你别介啊，多少老客人都想听满优的麦香丝呢。满优，你回来可千万不能走，千万不能走了。哎，满优现在的麦香丝，只能对我一个人唱。满优，你就别走了，留下吧。你留下吧。留不留下，看他自己。满优，留下呀！我可想你了，满优。满优，留下吧。我这次回来就是回来唱歌的。真的？好了，满优。好。高大哥，新兰来了。我来看看你的伤怎么样了。啊，已经没什么大碍了。给你拿了瓶药。我哥呢？你哥，他没来过。那怎么也没见着满优呢？啊，满优说他出去见朋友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不能来？有事吗？跟我回家。我还有事。我看你的活是被那个女人给勾走了。我的事情不用你管。你信不信我杀了他？西兰，别这么无理取闹。我无理取闹？你竟然为了一个歌女跟我这么说话！歌女怎么了？满优不光会唱歌，她还救过江小姐。有哪个女人有这样的胆识？这里不是你待的地方，回去吧。你跟我一块回去。不要这么任性，回去。不行，要走你跟我一块走。秦小姐，秦小姐来了。非常，回去吧，别让秦小姐伤心。少装好人！慢走啊！来，进来坐，老板。里边请。请。西兰，你怎么回事？你出来了，跟我回家。不，我不回去。我真的特别喜欢满优，你知道吗？只有满优适合我，两条烂命最适合在一起。
反而我倒觉得高天行比较适合你。他做事稳重，如果他不是一个杀手的话，是一个可以托付终身的人。你要给我做媒人？做他的女人肯定没错，你考虑考虑吧。我的事儿用着你管？哎呀，高大哥起来了，那你坐着，我去给你拿早饭去。哎，马优小姐，我在你这儿打扰你好几天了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。你看我的伤也好的差不多了，要不我就不在你这儿了。怎么？你要走啊？马优小姐，如果以后有需要我高天行的地方，你尽管开口。那你以后会来看我吗？会。那我走了。再跳。小季，高大哥，大叔，哎呦，天行啊，江畔在吗？啊，你来了。哎呀，江畔的事儿啊，真是多亏你了。哎，他一回来，一个劲儿的夸你呢。这样，你中午啊就别走了，我让小季给你买条鱼。大叔，不用麻烦了。哎呀，不麻烦呐。哎，你要红烧的还是清蒸的啊？以后呢要经常来，你想吃什么就跟大叔说啊。